一份55亿美元大礼包，日本说给乌克兰就给，事情变得有趣了。美国无形之中被盟友扣了个锅在身上。各位好，欢迎来到新乐瑞频。在美国总统拜登乘坐专机飞往乌克兰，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会面之际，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东京召开的一次座谈会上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55亿美元的援助。据了解，拜登声称此次访问乌克兰的目的是重申美国对乌克兰的支持。就在当天，拜登宣布了价值5亿美元的新一轮援助，以及一系列新的对俄罗斯制裁措施。如今，日本援助的是美国的11倍。一时之间，外界都开始热议，日本果然是美国的好狗腿子。这前脚拜登刚踏上乌克兰基辅的土地，后脚岸田文雄就屁颠屁颠的给乌克兰送上了一份55亿美元的大礼包，给足了美国面子。说起来，日本这些年来也算是被美国训得服服帖帖了，在经济情况本就不太好的情况下，还愿意出钱买美国开心。可话说回来，此次向乌克兰提供55亿美元的大礼包，当真是为了美国吗？至少分析看来并不这样认为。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日本虽说一直都站在美西方阵营，但更多的是加入制裁俄罗斯的行列，在援助乌克兰这方面并不是很积极。就拿去年1月至11月来说，数据显示，日本对乌克兰支持金额仅仅是6亿欧元，是 G7 各国中最少的。现在从6亿欧元直接上升到55亿美元，这显然很反常，不排除日本想要用这种方式来拉拢乌克兰。值得一提，日本今年1月份正式担任 G7 轮值主席国，想来是为了增加影响力，所以此次才会大手一挥，向乌克兰送去55亿美元的大礼包。除此之外，考虑到日俄之间的微妙关系，日本此次大有遏制死对头俄罗斯的意图。南千岛群岛按照国际法律条例是归俄罗斯的，可是日本根本不承认，多年来想尽办法企图从俄罗斯手里抢回该岛。基于此，日本近些年来不断增强军事力量，除了增加年度军费预算以外，该国还打算将高超音速导弹部署在北海道等地区。这一举动还被俄罗斯方面认为是对整个亚太地区的安全以及稳定的挑战。当然，跟俄罗斯硬碰硬，日本还是没有胜算的。不过，眼下俄罗斯的主要精力都牵扯在欧洲方向，在亚洲也就给不了日本什么压力。所以呢，岸田政府是抓住了这个机会，加速推进军事正常化的进程，从而更大程度上在南千岛群岛问题上取得优势。从这个角度来说，日本帮助乌克兰，实际上也就是在帮助自己，与讨好美国关系不大。确切地说，日本恰恰是在利用配合美国战略来达到自己的目的。或许日本援助乌克兰是在找死，但不得不承认，该国是在用着55亿美元来投资。只是这样一来，就轮到美国替日本数钱了。估计拜登政府还以为岸田政府是在讨好自己，其实无形之中自己早就被盟友扣上了锅在身上。线下一问，外界普遍都认为日本是在紧跟美国的步伐对付俄罗斯。不过，这就是日本想要达到的效果。至于美俄，可得小心点儿，尤其是美国，少沾沾自喜了。日本这些年来已经偷摸的变成了一条会咬人的狗了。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各位点赞转发，留下您的精彩评论。